今天跟弟弟吃羊蹄子，哥，这个咋做呀？麻辣烫。嗯，弟弟，羊蹄子不是天天吃的，这个得攒一段时间才能吃一次呢。嗯，快洗吧。嗯。昨天晚上又下雪了，然后瑞雪兆吉祥年，今年是个好年呐。 这洗好嘞，进屋煮它。嗯。弟弟，放锅倒水。嗯。水好了、这、哥、个。哎。羊蹄子焯水。嗯。放葱姜，再放点草原六十度。嗯。 弟弟，滴滴盖上锅盖，嗯、一会儿就炒好了。先上去喝茶。嗯。羊蹄子炒好了水，水捞出来。我去倒水，哥，那我挺冷吗？锅、啊、好那个，哎，放豆油，放半勺生姜，嗯、炒出糖色素，葱姜蒜糖。 多喷点喷，香辛料乱七八糟调料儿喷，香味上来了，干辣椒多喷点儿喷，弟弟快睡。嗯，好了<嘞>，羊蹄子下锅，放点老抽，上上颜色。 放一把大粒盐，弟弟盖上锅的盖，两个半小时后羊爪、羊蹄就熟了。嗯，上去喝茶。嗯。